大家好，我是易南天，欢迎来到易博士水风讲堂。有个网友呢发来个平面图，家里啊准备装修，让我看看房子装修上呢有什么地方需要注意的，颜色方面呢怎么搭配，格局啊方位上啊有什么需要调整的地方。这个房子的男主人和女主人呢都是85年出生的，有两个孩子，一个呢是14年出生，另外一个呢是去年2020年出生。我们先来看一下平面图。这个平面图我们可以看阳台呢是朝南的，整个房子的坐向呢是坐子向午，跟这个女主人的命卦呀是配合，代表女主人呢可以呢持家有方，缺角的方面呢不是特别的严重，有那么一点。一般来说啊，缺角的面积呢不超过总面积的10%，问题呢都不是很大。坐子向午的房子，在中国人来说呢是最常见的坐向方式。这里巽宫是整个房子的旺位，巽是东南方位。客厅坐旺位的房子啊，水风呢一般都不会太差，因为客厅是日常生活和待客的重要的区域，客厅在旺位可以旺丁旺财，兼有名声地位。整个房子的色调呢以浅色和米色为宜，以淡雅清新的基调的简约风格来装修呢比较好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入户门，这边入户门呢是朝东的，坐方位呢也是正东，九宫中是六白的方位，气场呢平和稳定。这个方位与健康啊财富啊都有关系，可以多点缀一些绿色的植物，因为呢东方啊是属木的，植物呢能够让这个气场呢更加有生气，有利于家人的健康。东南方刚才讲了，这是客厅的方位，是个巽位，这里呢是下元旺水。古人说啊，山管人丁，水管财。东南方作为阳台和客厅呢，有利于财运和家庭的和谐。正南也是客厅的和阳台的一部分，阳台朝南开为朱雀。最大的好处啊，有利于生活的平稳，有利于这个财运和家庭的和谐。阳台呢可以多放置些植物，比如红花呀，还有绿色的盆栽，能够达到生旺的效果。南方离卦属火，代表着名誉和地位，放置红花可以增强这个运势，有助于得到好的名声。客厅的色调啊，应该以宁静冷静的色彩为宜，不宜太过鲜艳。装修时呢以白色呀米色为主，灰色呢为辅。客厅放置的沙发的吉位呢在东方、东南和北方都可以。东方放置一个大的沙发
是一个非常好的摆设方案。正南方啊，在九宫里面呢是八八同宫，双星聚会，在八运里面呢是一个很旺的方位，可以摆放一个流水的盘景，可以增强载运。西南是主卧，这个方位呢是家里的暗财位，我们常说的这个暗财位啊，是个存钱的方位，很多家庭呢能够赚到钱，但是呢存不住，赚多少又花出去了多少，一般就是这个方位呢出了问题。这个方位的气流啊一定要稳定缓慢，就是我们常说的长风聚气。这个方位呢不需要太大的落地窗或者呢全景飘窗这些。坤位啊还代表着女主人，属土，装修的时候呢可以多用黄色、土色、棕色和其他玫瑰色、暖色调这种五行属土的颜色，可以增强安定的能量，使得夫妻同心，有助于增进家庭的财运。另外呢老师有个建议啊，就是这个主卧的这个床啊，最好呢像这个西南的对角线呢、啊、稍微挪一下，尽量睡在对角线上的这个暗财位上，这样会更好。正西方是个六一同宫的小财位、小吉位。厨房呢位于这个方位上面，厨房这个方位对于作为厨房啊，对于恶水的人来讲呢最为合适，对于忌水的人来讲呢就不是特别好了。恶水人呢就不合适。西北，我们再来看一下西北。西北呢是一个书房，西北呢是权位，代表的是男主人，西北方呢是男主人位，把书房呢放在权位可以旺事业，在事业上呢能够得到贵人的帮助和赏识，能够给自己带来好的事业运，事业运这个是不错的。东北这边是个卧室，在这个八宅里面呢它是个文昌位，适合孩子的卧室使用，可以在东北角这个方位上面呢挂一只大的文昌笔，或者呢养四只文昌竹。有利于孩子的学习啊。总的来说呢，这个房子的坐向和采光呢都相当的好，格局方位呢也没有什么的死角，相当不错的一个房子。装修时呢应该以简约的风格为主。这个案例呢就简单的分析到这里，祝两位网友呢在装修的过程中呢能够顺利愉快。如果大家在